随着生活水平的不断提高，现在很多人对饮食这方面越来越注重了。一餐下来，有饭有菜有鱼有肉还有汤，这个搭配要均衡。还有很多人的习惯是有饭后水果或饭前水果，水果用来做菜，它的营养成分能有效地让人体吸收，所以现在很多人都喜欢水果来做菜。可能你只会想到菠萝、菠萝炒饭、菠萝炒肉，还有雪梨。今天介绍的不单单有雪梨，还有一个最平民的水果，那就是苹果。一天一个苹果，医生远离我。营养这么好的苹果不用来做菜，真是可惜了。今天介绍一道雪梨苹果瘦肉汤，这汤对孩子或者是吸烟者都有非常好的效果，润肺润嗓还降火。加了瘦肉，这汤营养鲜甜，对于咳嗽痰多的人就更要多吃了。这汤做起来也是非常简单的，把食材准备好放锅里，剩下的就交给时间就可以喽。